一集的画面哦。那程式部分的话有哪一些？我们来看一下画面。首先呢，蛮简单的哦，所以这个部分我就不花时间在这上面了。总共三个按钮，第一个按钮哈就是浏览，就是开网页；第二个是直接呼叫拨号按钮，就是画面跳出来号码上面，你还没开始拨，下面这个地方是直接按下去就直接拨某一个号码。那这个功能其实非常好用，比如如果家里有老人的话，没有，他可能不知道说拨哪个号码，还要记哪个号码很麻烦的话，你就可以给他按钮。那个按钮上面可以给照片，比如说他按了哪个照片之后就拨给某一个人，这个很简单。你如果会这个范例的话，就可以改得出来。只是说把 button 换成 image button， 再找那个人的照片就可以了。哦，那这个功能，这个 app 呢，我想应该对很多的这个老年族群是还蛮好用的，或者给小朋友用也很好。OK。好，那怎么做？我想首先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。第一个呢，把这个界面的部分布局出来，一二三，然后名称的话在这上面 ，BTN View、BTN Dial、BTN Call 哈，这三个。OK， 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程式部分。程式部分的话呢，首先我们把它打开来给各位看一下 ，SRC 里面的，我们会有一个这个intent 这个 activity 哈。那里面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。首先，基本上哈，一样要宣告。我想跟前面一样嘛，宣告物件。那因为我们有三个按钮，所以要宣告三个 button 的物件。BTN View 名称取一样好了 ，BTN Call、BTN Dial。OK， 再来做连接。连接的话呢，把这三个做连接。我想这个部分应该同学也不会有问题了哈。就是把那个画面上面的三个元件，再来呢做建立事件的动作。那分别在 View 上面。View 的话呢，就是点下去要连接到哪一个网站，那哪一个网站呢？我们就是在这个上面呢 ，set on click listen 的这个部分呢也是一样，那只是说会有问题的应该是我要怎么样给一个网址，比如说我这边有个网址，我要怎么样让这个按钮点下去之后呢，它可以让我连接过去，有点像这样，我把这个最后的结果 run 一次给各位看一下好了，好像这个地方 run 出来，好。比如说我点下去可以连接到某一个网站哦。OK， 好，比如说我要连接的网站网址是这个好了，比如说是ehappy.com.tw， 按下它之后有没有就可以连接过去，按下去，哦，你会发现浏览器就帮我打开来。那如果说呢我们的装置可以上网的话，那它就会连接到那个网站，并且秀出来，就这样子。OK。那这个地方怎么做啊？其实这个很好用啊，因为你的网站就可以随时按下 App 就可以浏览得到了。好，那怎么做呢？首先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呢，程式码只有三行而已。首先的话，各位可以看到这边第一行什么呢？宣告一个 URI 的类别哈。那这个 URI 类别哈，它是隶属于 android.net.uri， 这个 URI 哈有点像是一个对照表，对照表。那这个对照表的一个类别哈，我们宣告它的名称叫 URI， 然后呢，它里面呢会有个方法，方法叫做什么 ？Pass。那 Pass 后面呢，我就给它一个网址，也就是说，我先把这个对照表先加到 URI 里面，接下来的话呢，再把什么呢？再把这个 URI 给 intent 里面的话呢，比如说我这个地方一样宣告一个 intent 名称的话呢，我给它一个 intent， 我把说短一点好了，比如说也叫 intent i 好了，这个名称叫 i 好了，这样会比较跟前面一致哈。OK， 那这个 intent 这个 i 呢，后面加一个 new 啊，特别注意哦。如果说你要连接那个网址的话，特别注意一定要 new 一个什么呢 ？intent 后面呢，请你加上一个刮胡之后，给它两个参数。第一个参数要加什么呢？特别注意哦，我游标放在上面，各位可以看到，第一个参数是叫做 action 就是你的动作，你要做什么？动作里面的话呢，有很多，我看底下有没有一些动作哈，里面有 action view 哈，我们这边有一个第一个动作，请记得哈，你打一个这个地方，我印象中你打一个 intent， 打一个 intent 点之后的话呢，它会出现很多的 action， 里面的话有一个叫 action view 哈，所以请你这个地方找一下 action view， 会找到一个 action view， 那 action view 呢，它这边也会显示一些说明，你把它稍微看一下。Action View 就是我要去浏览某个网页 ，Action View， 然后呢，请你把 URI 放进来。那你会想说，老师为什么要 URI？ 给它自创不行吗？哎，就是不行的，因为它已经制定好了。
它一定前面第一个参数一定要自串，第二个呢一定要什么 URI， 所以你不能够给自串，你给自串一定错误哦。那最后如果要连接到那个网站的话，就是要什么 star activity， 再把这个 intent 加进来就可以了。这三行呢就可以完成连接到某一个网站的这个功能，非常简单。那其实你们在网络上看到很多的 app 哈。 其实它就是这样做的，它只是背后连接到某一个网页而已，像有网络上很多什么台湾什么连续剧之类的吧，它其实就是后面连接到 YouTube 的网址，跳出来就是用 YouTube 去看而已了哈，所以这地方的话只要这三行就 OK 了。好，那这里我想哈，各位先把这个刚刚的第一题第一个按钮部分呢先完成好了，好把画面呢先还给各位。那程式码呢，各位也可以参考一下。 在那个网络上面呢，我也把 intent 1的程式码放上来，那各位可以稍微参考一下哈。